这个是真的66号公路，笔直的道路，空无一人。今天的南风被这两边的树木稍微阻挡了一下，路旁都是开这个紫色的 Daisy， 温度不会很高，可是太阳紫外线很强。今天打算到林肯的露营，这个露营区 Campbell Wild。